孩子怎样练字快，就一个方法，把作业当成练字这样去写。那有人说，怎么可能呢？怎么会把写作业和练字再结合在一块呢？好，先看我给你特别推荐一本书，就是这本书，准没错。看，横写直，上边长，下边短，小朋友一看就明白横竖写直。看笔高低，看。上有竖竖，左低右高。看，左低右高，撇开成竖，左低右高，左低右高。来，再看这个，上有横竖，横低竖高。看，竖高横低，横低竖高，撇看成竖，横低竖高。来，再看上有点竖，点低竖高。看，点低竖高，看，点低竖高，看，笔画比较少了。你看这上，点低竖高，先从简单字开始练。再看上有点横，横低点高，横低点高，看横低点高。你看这木，横短竖长，撇捺打开。来再看，折内有撇，平行并行。看，撇，看这斜着走，平行，斜着走，平行。再看这五，看横折，斜着走，斜着走，看平行。再来一个，看，点竖直对，手点重心在竖中线，看。点竖对齐，点竖对齐，就从这简单字练。看这字也这样，点竖对齐。先练笔画少的，看这些字，中间有竖，定海神针。你看竖在竖中线，看都这样了，写直就行。所以刚才那本字帖是背口诀然后练字。所以说咱们怎么练字快？我刚才说了，你作业写的时候按练字去写。你比如说，我写着王，横写直，写直。这两横写短，中间竖写在中间，这写长。哪怕我写个啊，看上边短，下边长，横竖写直，对吧？那比如说我写个日，看左边写短，看右边竖写长，然后这个字儿，看横短竖长，横竖先拉直，然后再练看偏大，看重轻，看漏尖，漏尖就是中指一抬。所以他抄课文的时候，写作业的时候，你比如说我写这样几个字，来看一下，你就横竖写直看，直，直，看写漏尖，点，看写直，写直，看横短竖长，看，你像这饭，写直就斜着走一点，看，他这样写都是很好看的，对吧？你书写书。横写直，这斜着走，看这斜着走，看我这个写长，压个点儿，看横写直，看我就这样写直。第一个是横竖写直，第二就是你要控制它大小。那所以说，我们小朋友写作业的时候，咱们一定注意啊，他这个字写成这个方块字，看方块字，横竖写直它是个方块字。然后呢，我们在写的时候。就要注意了，他要注意每个笔画，一笔写成要光滑，啊，你比如说我写个不，看，拉着走，看这样拉着走，要光滑，你看，拉着走，拉着走，拉走有两个好处，第一个，它下笔轻，拉着走，那第二个呢，它这个笔画是光滑的，你看，拉着走，拉着走，看，一定要轻，看横竖写直。是吧？那有人说我家孩子写作业，他就是不好好写，所以这里边我们要有一种，这种心理的一种方法。这个积极方法就是这种方法，就积极暗示。比如说他这两字，他写的看歪歪扭扭吧，不浪线吧。哎呀，你看你这写多好看，写得很直。哎，你竖也写得很直，你要横写直呢？啊，他写啊，横写直，写直，看。这样写直，那也比这好看呗。所以说，积极的暗示啊，那比如说他写其他笔画，看，比如他写这个字儿，你说，哎呀，这字写不错啊，这个横竖写直了。你如果能够把这竖直直下来，不就更好看了吗？你看，他这样就写出来了吗？对吧？比如说这个后，他就笔画粗细一样，他一笔画去写。它角度对，就说明他是用心的，啊。
那态度上认真了，对吧？哎，你这样夸，那如果说你看字帖哦，撇画这粗到细，粗到细，看哦，这样写直，先强调，积极暗示就是粗细变化，对吧？那比如说我们写个江，对吧？他这样去写，他写的工整。那如果问他，哎，怎么写好看？你看这个尖，看这个尖耳弯，看细到粗，细到粗，看粗到细，让他知道什么是粗，什么是细，对吧？细就是提，括了压。你看人，他这样去写，让他这样去写，很工整。你看粗抬快一点，压下来，看抬快一点。粗细有了就一下好看了，所以在横竖写直的时候，我们再去暗示它这个哎粗细的变化。它只要能够做到这两条，那么我们写字的时候，大家看一下，你看我写一行，下边一条就是它要拉着走啊。为什么拉着走？拉着走能写快呀。你看，你看我写下边字啊，看保证横写直，看横写直。露肩，勾画露肩，看，看，拉着走，看横竖写直拉着走，撇勾捺出肩，看，它斜着也是直的，对吧？那有说，你比如说我写这样啊，咱故意写错一看看，它这样去写了，对吧？也没关系，看。那这怎么去写？那比如说这个写错怎么去写？看这本书，你看，你看给他看一下，横写低，竖高横低，你这一讲他就明白了。本书非常好，大家看一下原价，来看一下，38元，寄到你家，28你要不要？你不要，27要不要？不要，要多少？25元，你要不要？比25元还低，你说你要不要？那所以我们写的时候啊，你然后他写完一行的时候，你把这个字挑出来，哎呀，这个字没有写好，哪地方没写好？左边竖高，看写直露肩，看这些低一点，看不就有了吗？对吧？所以说我们。积极的暗示有这样几个啊，第一个就是说横竖写直，第二个有粗有细，第三个暗示就是说这样写错的，你按照这样写就是好看的，哪地方错误，我们家长帮他找出来。有时候家长说我字写不好啊，不好不要紧啊，因为有这本书啊，所以我们家长要提前去看，明白吗？好，所以说，当你作业写作业的时候，按照练字，我刚才讲几个标准，告诉你，小朋友字肯定能够写好。那如果有朋友说：“哎呀，你这本书在哪买呀？”在我商品橱窗里面去购买。好，就讲这些。